那个车子买来开也1年多了啊，最近好像有听到什么杂音呢？那个广大网友可以帮我听一下，这是杂音什么回事吗？等一下，我们要去哪里？你要出发了吗？我们要带我们去哪里吃饭？你还不赶快上车？等一下时间来不及。奇怪，声音又出来了，我们再听一次好不好？老公，赶快啦！我们快迟到了。啊，你们防蚊液有没有带？你们防疫有没有带？书包有没有带？水壶有没有带？你们有没有准备好？妈有没有准备？奇怪呢，门打开有声音，门关起来就没有声音。大家可以帮我抓一下问题在哪里吗？